四声歌。学好声韵辨四声，阴阳赏去要分明，部位方法须找准，开齐合搓熟口型。双唇奔爆必摆拨，底舌当地斗点丁，舌根高狗坑耕固，舌面积节交尖精，翘舌主争真智照，平舌资则早在增，擦音发翻非分赋，送气茶柴铲彻称，合口呼舞哭虎鼓，开口合坡歌安征，嘴搓虚学循徐句，齐齿一幽摇夜莺，前鼻恩音咽弯稳，后鼻昂盈中庸声，咬紧字头归字尾，阴阳赏去即变声，循序渐进坚持练，不难达到唇和清。